全世界各国的原住民族语言快速流失。美国西南部有一支原住民族 Navajo 的自治政府就规定，想要成为 Navajo 族的领导人，必须具备流利的族语能力。甚至在2014年 Navajo 选委会做出一项争议决议，也就是撤销一位不具备流利族语能力的参选人的参选资格。At this new awakening of the new dawn, we will not believe that anymore. We, our language has great value. Our language has great tradition. It has great teaching. It is powerful. It is who we are as Navajo people. So let's not ever be ashamed of speaking Navajo again. 成为原住民族的领导人，到底需不需要具备说族语的能力？这样的问题放在台湾原住民社会，是否会有相同结论，引起族人想象？有原住民学者表示，族语能力绝对是重要关键。你会不会族语，好，跟你能不能代表这个原住民族，其实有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因为这个语言呢，它就代表你的价值观，你的背后的知识。好，如果你不会族语啊，那你的原住民族的这个内在的价值系统，或者是传统的知识的内涵，可能完全不知道。前原民会主委 Yohane Iskahavut 跟孙大川都赞同族群领袖会说族语的必要性，但依据台湾原住民族社会现实状况，表示仍需考虑不同年龄层以及不同族群族语使用比例。如果族群的领袖不会讲母语，我就必须很残酷的这样说，确实是他没有资格做一个族群的领袖。不管是哪一个原住民族，你仍然能够透过各种的管道学习你的族语。如果你不会母语，你所代理的原住民族呢，会跟你一样不会最重要的文化传承。要领导自己的族人，当然族语应该是一个很重要的条件，他的族语要非常非常的好，而且知道很多很历史啊文化。不过就台湾现状来看，必须要多一层考虑啦，还是要顾虑到不同的世代的人，也要顾虑到个别的族群族语传承的状况。原住民族语言文化长期遭受外来统治者施以同化教育政策，导致目前新一代原住民族人族语能力大幅下降。但族语涵盖的并非只是沟通工具，其中蕴含原住民族传统智慧与生命价值观念，因此要能承接领导原住民族的广大任务，普遍认为族语依然是必要条件。记者 UMAS 导秀台北市采访报道。